创会理事长。紧接着为您邀请的是台南市经济发展局局长林荣春林局长。接下来为您邀请的是共同主办单位台南市商业会副理事长朱炳航朱副理事长。接下来为您邀请的是台南市副市长叶泽生叶副市长，欢迎。接下来邀请的是工商时报副总经理谢其章谢副总经理。好，再麻烦我们的工作人员为我们递上剪刀。各位贵宾哦，当我倒数三二一，请用剪后，再麻烦各位长官准备用剪。2024台南品味周正式开幕剪彩，三二一。